李默啊，我知道这2年你拍的都不是你喜欢的戏，但是你知道你这一拳丢了多少的代言？我帮你争取到实境秀，这是唯一挽回你形象的方式。你先去感受一下，再决定要不要接。樊以沫先生，你好，欢迎来到金门。你有时候就应该不带目的的享受放空。我曾经很讨厌别人在我身上贴的标签，像是大明星、大头症、难相处，还有浑身都是刺的海胆。明天早上我离开民宿，我们就会回到各自的生活，而秘密就是我在这里有了一个家。12月14日起，不如海边吹吹风。